第二个就是你要说一些白色谎言，第二个就是要讲一些白色的谎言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要讲他们想要听到的东西，但不是在说谎，是讲白色谎言。第二个重点，白色谎言，那这个不是在说谎，是你把你的东西委婉的说出来，或者是讲他们想要听到的东西。那第二个就是要讲白色谎言，这不是在叫你说谎，它是叫你把东西讲得非常委婉，把坏的东西听起来好像哇一个原厂的概念啊，白色谎言这还蛮重要，像是他们有一些公司，像是有一些企业，他就会问你说，哦，你对这个公司的，像有一些企业就会问你说，哦，你。像有一些企业就会问你，哦，有意愿进公司的。像有一些公司就会问你，哦，有意愿进这间公司的。像有一些公司就会问你说，诶，有意愿进这间公司的程度是几趴呢？那你如果回答说，哦，我只有70%，我很诚实啊，我就是讲70%，但我觉得这样子就给他一个非常差的印象，就是哦。你只有70%哦，好吧，那我们再考虑一下。但是你要增加你面试进去的机会，就是你没有给你 offer 之前，你就是一个劣势啦。那你就是要想办法先拿到 offer，你后面再谈。简单来说是这样子。所以你如果说我真的超喜欢这间公司，然后你开始讲他前面的套话，你就套他前面的话，他讲一大堆东西，他们到底需要什么东西，你全部都套进去，哇塞，offer 直接就寄给你啦。所以我真的前面有几间公司，我就说哦，我真的60-70%吗？我对这间公，所以我前面真的就有点智障，就直接回答非常诚实的，就哦60-70%吗？我对这间公司想要进去的意愿60-70%，所以我前面就真的是没有经验，所以我前面有几间面试就只。所以我前面有几间面试就真的就是很太诚实了，真的可能意愿还不，所以我前面几间公司可能就真的是太诚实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回答，所以我可能就是哦，我对这间公司想要的意愿可能是60-70%吗？那真的是，哇塞，根本就不用继续谈了。Camera, what the fuck?